现在进行国事论坛，每位委员发言三分钟，请柯委员致恩。院长及各位同仁，大家早安。赖清德院长从今年9月8号上任以来，到今天刚好满111天。美国对于新总统的评价有“百日定江山”之说法，而行政管理学界也有“黄金100日”的法则。它指的是政治人物，其实在这100天当中就可以决定他是否有政治管理的能力。也就是说，在100天之内，一般对于所谓领袖的定位，其实就可以很明了了。前天新闻场景是行政院院长率领他的一些阁员召开这个所谓施政的年终记者会，但是呢，你可以发现所有的焦点都是放在内政跟外交如何出包的问题解决。相较刚上任时候的镁光灯闪闪，记者会上没有提问，没有亮点，所提的愿景也乏人问津。其实呢，照本宣科，很难让人家相信2018年的施政有什么好期待的。赖院长是一个棒球迷。棒球哲学深深地影响到他，他也自比是中继投手，要稳稳地把每一个球给投出去。不过大家也知道，他完全不顾很多基层的一些的反对，投出了一粒一修修法的这颗球。目前看起来，不仅是失投，可能也是一个爆投，因为呢，他引发非常多年轻的劳工非常大的一个反弹，也致使我们的小英总统的民调已经跌到了谷底。我们不晓得他这位总教练是否会后悔把我们的赖院长放到投手圈上面来做更进一步的一个处理。赖院长的百日施政已经是愈振乏力，不仅个人的光芒渐失，民调大幅的个滑落，原本是寄望零下赖上可以挽救蔡总统的低迷的一个人气，但是现在反而让赖院长变成了泥菩萨，政治前途更是非常难料。其实以台湾目前的处境来说，任何人愿意出任行政院长都是一个苦差事。我们也绝对相信赖院长愿意把院长的这个工作做得很好。但是呢，目前上任111天，我们所看到的并不如我们所预期的。其实最大的原因就是，如果我们的施政没有办法摆开所谓的正意识形态，没有办法在两岸的问题、在能源的问题上面好好的琢磨，当然最重要就是有关于经济的问题。如果你没有办法在这几个议题上面没有办法做出一个解决的方法，其实你会让人民非常的失望的。而且的执政党不惜制造对立的强悍霸道，很多时候在用人的时候呢，并不是用一个专业来做一个考量，对于不同的意见也缺乏了尊重跟真心的一个沟通。更严重的是，常常是延续过去以来，拼政治是一条龙，但是拼经济却是一条虫。我们对赖院长还是给予很高的一个期许，但无论如何，我们希望台湾能够国泰民安，特别算是今天是我们院会的最后一天，再次还是祝各位新年快乐，希望明年我们再见的时候。谢谢柯委员。下一位请陈委员移民。院长、各委员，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我今天要讲的题目是台湾高教的警讯，某些顶大的这个博士班呢，注册率是爆弹哈。那教育部在本周三呢，在这个大专校院的校务资讯公开平台上，公布了各大学最新的注册率。一向被视为顶尖大学之一的成功大学，他们博士班的注册率竟然只有63%，不仅是顶大中最低的，即使在公立大学中排行也是倒数。除了成大之外，台湾大学也有4个博士班没有新生的注册。全国162所大专院校中，更有45所的新生的注册率低于70%，其中9所大学更低于50%。本席认为，以上资料皆显示我国高教已经出现了严重的警讯，在少子化问题、教授的薪资普遍低迷的情况下，国外大学不断的挖角、
本国籍我们优秀的学生，这样子的冲击之下呢，本席是十分的忧心台湾的高教系统即将要面临全面崩解的一个窘境。台湾目前少子化的问题越演越烈，年轻夫妇因为长期的这个低薪工时长，无法承受育儿所带来的经济与时间的压力，许多人选择成为不生小孩的顶客族，逐年降低的出生率也冲击到我们国内大学的招生及注册率。但让本席遗憾的是，政府的少子化政策却让民众完全无感，生育津贴补助、育婴假才刚上路就含咖的育儿百宝箱的措施，表面上虽能够减轻新手爸妈的短期的负担，却无法替父母亲真正解决长期抚养孩子的压力。本席呼吁政府官员，请不要只会在云端上生活，应该要了解一般市井小民的需求，不要只会推出哗众取宠的政策，应该要替民众减轻养儿育女所带来的压力，才能真正解决少子化的议题。回来谈我们的这个顶大的问题，过去马政府时代有推出5年500亿，约有12所大学名列顶尖大学，但蔡政府上台后却把本党之前规划的5年1000亿高教蓝图喊停，而且提出来一个5年850亿的高教深耕计划，未来我国只会剩下4所到5所国际竞争型的大学，让我国高教呈现倒退路的趋势。本席建议政府，我国在这情况下如果还不尽快的解决高教排名逐渐退后的趋势，将会陷入留不住优秀人才、国力逐渐衰退的窘境。以上，谢谢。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吴委员致阳。主席，各位同仁，教育部近日公布的大专院校新生的注册率，我们发现竟然有19个学校低于60%，而且有198个系所学生的注册率是零。所谓零，就是完全没有新生来报到。就连顶大的龙头台湾大学，也有4个博士班完全没有新生注册。这显见大学院校的这个倒闭的风潮呢，已经开始席卷了台湾的高教市场。在这个过渡的阶段里面呢，我们看到部分的私校陆续传出被掏空、被变卖，而这些学校的老师以及学生，他们的权益在哪里呢？他们已经变成为牺牲的一个对象。在学生的部分呢，台湾观光学院只有128名新生，他们尚未入学就面临被转学的命运，创下了台湾高教史上的首例。那如今呢，这学生在选填志愿就像是赌博一样，一不小心就会被迫转学而在学校的已经在学校的学生更痛苦，就算我们拿到了学位，毕业证书上面的母校也可能跟着你一起毕业，甚至你还在念书的时候，你的学校已经毕业了，所以会打乱他整个职涯发展的规划。更可怕的还在后面，如果一旦有60所的学校退场，全国将会有12000位教授会丢掉头路那这些国家长期培养的人才未来要怎么办呢？要怎么安置呢？我们没有看到教育部目前有任何的对策。你看看已经退场的这个永达技术学院和高凤数位内容学院他们有的学校是沦为月薪只有8000块的兼任，有的教授只能到餐厅当服务生，情何以堪。如今教育部公布这项新生注册率让民众可以了解这个高教的现况，我表示肯定。但是要思考的话，这个一旦公布下去，必然会在短时间内造成一个洗牌的一个现象。如果不赶快把健全的配套措施拿出来，等到私校条例一通过，
一定瞬间会有大量的学校来倒闭，届时这些教师跟学生的权益谁来照顾呢？你不能两手一摊啊，把这个棘手的问题就无限的延后。所以我要在此呼吁，配套措施一定要做好，要赶快做，务必要顾及到这股这个倒闭潮或者是这个退场潮的学生及教师的权益。谢谢。谢谢吴委员。下一位请张委员立善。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官员，大家早安。我今天国事论坛要谈的是愁庸昏宽也不可以染指外交专业。蔡政府是用人为才还是用人为亲？事实已经证明，无需再争论。但事关台湾国际地位、国际声望的外交专业工作，竟然也可以拿来进行政治分赃。只要颜色对了，就有驻外公使可以做。常任的副代表竟然也可依照特任任用。照这样看来，我国有六处的外馆，包括美国、欧盟、菲律宾、印尼、世界贸易组织及日本等管处的外交工作，恐怕都要面临很大的危机。非专业的政治任命染指职业外交体系的结果是什么呢？答案非常清楚。我们看到这两年台日关系协会由邱毅然驻日以来，双方经济伙伴协议的谈判没有进展，日本来台人员交流数也下降。今年第二届台日海洋事务合作对话会议移师台湾举办，却不敢碰触冲之鸟的议题，也不敢挺身保护渔民。我们只看到政治任命的邱毅然让台湾深陷隔时输台的压力，甚至连续两年都拒绝到立法院报告。其次，已经完成修法或是修法中的官派职务，包含三级首长、农田水利会长、乡镇市长、直辖市区长改机要任用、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以及外交官等，这些竟然都还无法满足蔡政府，还要再加上年改委员会、少子化办公室、新南向办公室等组织，人数更是难以计算，把自己人渗透到国家机关的每一个角落，贪淫的嘴脸实在令人发指。酬庸会伤害台湾的经济以及政治制度，现代的文官体制是建立在能力、技术与公平的基础上，倘若充斥着政治人物的私利私交，施政品质一直向下沉沦，而且政府贪淫腐败，更妨害民主问政的机制。从国建国造、前瞻建设到隔牛进口，我们看到处处为日方经济利益设想，利空出尽，却换不到台日经济伙伴协议的签订。这个外交挫败的例子，我们就可以了解，驻外公使绝对不可以拿来酬庸。谢谢张委员。下一位请徐委员曾卫。主席、各位同仁、各位媒体先生女士，大家好。今天是第九届第四个会期的最后一天，回顾2017年，是台湾民族最黑暗的时刻。对于民进党执政的缺失，本席在这里有20个字可以形容，就是民主已死、威权复辟、施政跳针、经济跳电、食安跳票、民众跳脚。就算换了赖清德当院长，民生经济依旧低迷。民进党选举包装很厉害，执政无能、傲慢、威权的心态，从蔡英文总统在司改国事会议中对于不满意的结论表决表到满意为止，就可以看出来。所以官员在国会可以咆哮呛虾立法委员，减掉
警察可以不尊重法治人权，以违反国安法对证人王秉忠搜索带走。对于抗争的劳团人权律师抓捕丢包，根本就是绿色恐怖，仿佛是回到了威权时代。所谓的谦卑只是欺骗，各种朝野的协商只是形式，实质上内容一字不改，一点不让，实际上根本就是傲慢恶霸。上个会期的临时会更蛮横的通过了年金改革，多数暴力通过了撒钱绑桩的前瞻基础建设，现在又要酝酿开临时会来企图强行通过劳基法的一例一修再修法。农田水利会组织通则，强夺水利会民产，国会变成行政院的立法局已经不足为奇了，民主已死才是真正的可悲。一连串的荒腔走板的错误政策，搞得天怒人怨，从冲之鸟的渔权、清算党产、美猪进口、何时进口、毒弹放宽、一例一修、年改教改、两岸的倒退、陆客锐减、邦交断交、官位愁拥、绿能重电、跳电缺电、台商出走、私改空转、同性婚姻、前瞻争议等，简直是罄竹难书。台商各种假转型正义以及改革之名，实际却是斗争图利掌权，施政不断的跳票，不断的法夹弯，有过推给前朝，有错推给国民党的错，摆烂没担当就是蔡政府，实在令人看破手脚。光是一个和平电塔倒塌，全台跳电，戳破了蔡政府废核绿能的神话，也让台湾经济陷入了困境，大量的燃煤发电更让空污洪害严重，民进党谎言无能一一现行。民进党一再的强调核能有多危险，但却拥抱核实开放。谢谢徐委员。下一位请陈委员欧博。主席、苏院长、本院同仁，大家早安。我国自从联合国代表权被中国夺取之后呢，有志之士仍然坚持努力不懈，透过各种管道来发声，希望能够重返联合国。民主进步党还曾因而提出入联公投，台湾被联合国拒绝于门外。最伤痛的是，中国在马政府时代应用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会的影响力，要求联合国拒绝持有中华民国护照的台湾民众入内参观，但是使用台湾台胞证进入联合国参观是被允许的。今年第十三届联合国网络治理论坛于今年十二月十八号到二十一号在瑞士日内瓦举行，其中内陆国及小岛国如何克服数位落差的异常尝试呢？特别邀请了我国行政院政务委员唐凤分享台湾的经验。唐凤虽然人不能到场，但唐凤以远距出席机器人视讯的方式与会，分享台湾数位发展经验。其中中国代表三度发言，气急败坏来阻扰，但大会主席不为所动，驳回中国的无理阻扰。唐凤政务委员以创意的方式突破中国的封锁，这种非传统外交的做法可让全世界看到台湾，这提供我们一个实力，也就是我们只要在国家面对穷困的时候能够穷变变通，我们就能够突破万难，找出生路。生命不死，生命智慧找出出路。即使中国设下铜墙铁壁，唐凤政委仍然能以创意的方式找到
进入联合国发言的空间，在联合国的会议上来介绍台湾。台湾虽然被中国说成是小国，但台湾人志气比天高，绝不落后于任何世界国家。同样的，宜兰虽然位于台湾的东部边陲，但宜兰却是台湾的观光大县，也是台湾的环保首都、宜居城市、文创原乡，以及我们未来要发展的友善农村。本席相信，未来宜兰只要能够坚持自己的方向，就能够找到光明的大道，以活力宜兰、进步新政来让宜兰重返荣耀。台湾加油！谢谢陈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立场。主席，各位媒体早。法令规章太落后，多元文化陷入空谈。监察院日前公布一份对新住民融入台湾社会所衍生的相关权益探讨的报告，调查报告文中提到，跨国性的人口移动已成为不可阻挡的趋势，也是我国无法回避的挑战。政府必须要正视台湾作为移民社会的历程与现况，调整过去偏重防堵管制、以防犯罪为主的移民政策思维，引义的积极统筹相关的法令。本席过去在许多场合都不断地强调，随着全球化的浪潮，跨国性的人口移动已成为各国普遍的趋势与现象，我国也不例外。尤其在1998年之后，伴随着外籍移工引进以及资本主义外移的等现象，跨国与跨境的婚姻已逐渐频繁。到目前为止，跨国婚姻已达到52万对，占台湾全体的婚配总数的1/5。本席就任之后，全面检视我国的法令，发现这些婚姻来台的新住民，常因为缺乏来自原生家庭等非正式的社会支持网络，加上语言文化隔阂等问题，导致生活需要以社交的生活常态受到很多的限制。这些新住民正是在台湾的系统中受到好多的歧视与不平等对待，却因为相关的法令的漏洞，已导致求助无门。那这种历程是非常坎坷的。本席认为，面对全球化的浪潮以及区域经济的再起，如何处理跨国性的人口移动所产生的相关问题，绝对是政府绝无房贷的责任。本席也呼吁蔡政府不要把新住民或多元文化社会作为政治的提款机或政治的口号，还是竞选的口号，竞选的时候喊一喊，当选之后就不理我们。唯一要积极统筹研拟相关的法令，或商讨是否要立新的移民专法，完成制度的完成新住民相关的核心照顾价值，那规划政策的方面才是根本解决之道。谢谢林委员。下一位，请林委员德福。大会主席、苏院长，还有与会的各位同仁，我想很快这个年度就要结束，就是马上在2天就12月31号。那我们都知道，正常的会期啊，在立法院是到12月31号，在过去啊，顶多是延会哦，但是延会当然有一些可能在预算上处理啊。尤其是新的年度的预算，那站在这个不管在朝在野，针对预算的处理，在野党一定要发挥监督制衡，这个帮老百姓看紧荷包一股的力量，那
至于说执政党，当然是希望说预算赶快通过。那其实这个会期我们都知道是预算的会期，但是我看到现在的执政党民进党，他们啊不拼民生不拼经济，结果都在拼政治。因为我今天看了报纸，这个赖奎啊跟执政党的委员啊，希望说从元月五号开始就开临时会，开到元月底。换句话说，这个会期啊，可以说照理讲到十二月底就结束啊，但是二月一号又是新的会期。那你说开到元月底，几乎一个月都在开临时会。那结果要拼的是什么？监察委员人事同意权，还有农田水利会组织法的通过。换句话说，把农田水利会要改成官派，哦，就是那些会长改官派。那把所有过去农民啊，这个水路所，这个他们贡献出来的这些土地啊，全部都把它纳为公有，而且纳为民进党来管理。我认为这是一个公法人，是不得体又不得当。那监察委员啊，在过去来讲，民进党在野的时候说要把五权变三权，要废掉监察院跟考试院，结果现在又要争监察委员，这是什么逻辑？我也希望请民进党的这个高层啊，甚至于蔡英文总统跟全国人民啊说清楚讲明白。那再加上劳动基准法的修正，我们都知道劳基法变来变去，可以说修一次让劳工啊痛一次骂一次，这一次又那么多人出来游行，但是民进党我看是一点感都没有，都反正我就是要做。那包括税改，税改其实已经在委员会里面正在处理当中，把它拉出来进行恶毒。谢谢林委员。登记国事论坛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现在休息。现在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林秘书长宣读第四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事录。报案会针对好，来请宣读。立法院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6年十二月22日上午9时至9时34分。10时13分至12时27分，12月26日上午9时至11时1分，下午5时至5时5分。地点：本院议场，出席委员、林委员、立场等112人。主席：院长苏嘉全，副院长蔡其昌。报告事项：第一案，宣读本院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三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第二案，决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前送之议案同意撤回。第三案至第五案、第七案至30案、第33案至145案、第149案至309案，均决定交付相关委员会审查及交付相关委员会。第六案、第31案、第32案至第146案、148案、第310案、314案，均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315案。至322案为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所提之报告案，第323案至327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委员提案之延处情形。执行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57件；乙，本院委员执行部分31件。讨论事项：第一案至第三案、第六案至第18案均决定交党团进行协商；第四案、第19案、第20案、第22案均决议修正通过。
第五案决议照审查会报告通过。第二十一案决议证人保护法第十四条条文修正通过，洗钱防治法第十四条第十五条修正通过，不予审议。第二十二案至三十三案均决议修正通过，三十四案决议交付党团协商，并由亲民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第三十五案、第三十八案至四十一案、第四十三案至四十六案均暂不予处理。第三十六案、第三十七案、第四十二案均决议函请行政院延处。其他事项一，本次会议议事日程增列报告事项五十三案，讨论事项一，民进党团及亲民党团提案通过。二，国民党党团及民进党团共同提议变更议程一案，本院各党团共同提议变更议程一案，均已通过。宣读完毕。发言会，刚才秘书长在宣读议事录之前，出席委员已经有五十六人，足法定的出席人数。那么，针对会议议事录。第四会期第十四次会议，并无委员或党团提出错误或遗漏之处，作以下之宣告：第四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事录确定，请宣读第二案。第二案，本院委员吴坤玉等二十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一百九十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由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院内有意无意通过。本院委员第三案，本院委员吴坤玉等十八人拟具《空气污染防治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意无意通过。第四案，本院委员徐志荣等十七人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四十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意无意通过。第五案，本院委员庄瑞雄等十八人拟具《能源管理法》增订第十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意无意通过。第六案，本院委员庄瑞雄等十九人拟具《噪音管制法》第二十三条及第二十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意无意通过。第七案，本院委员庄瑞雄等十六人拟具《数位通讯传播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意无意通过。第八案，本院委员庄瑞雄等十六人拟具《强迫入学条例》第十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九案，本院委员庄瑞雄等十六人拟具《最高法院设置分庭条例》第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案，本院委员刘世芳等十六人拟具《空气污染防治法》第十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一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等十六人拟具《运输事故调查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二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等十七人拟具《国家运输安全调查委员会组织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交通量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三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等十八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三百五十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四案，本院委员林俊宪等十六人拟具《建筑法》增订第九十五条之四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五案，本院委员郑六万健等十八人拟具《大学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六案，本院委员姚文智等十七人拟具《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第六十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七案，本院委员姚文智等十七人拟具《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第五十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意无意通过。第十八案，本院委员高志鹏等十八人拟具《公司法》第二十七条及第一百七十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意见，拟请会
交经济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十九案，本院委员高世鹏的二十人拟具《经济部组织法》第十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经济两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案，本院委员高世鹏的三十人拟具《中华民国宪法》第一百三十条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修宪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一案，本院委员陈学生的十八人拟具《卫星广播电视法》第六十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二案，本院委员陈学生等十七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七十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三案，本院委员钟嘉宾的十八人拟具《职业灾害劳工保护法》第二条及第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四案，本院委员游美女等十八人拟具《所得税法》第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五案，本院委员游美女等十六人拟具《公民与政治权利国际公约》及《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国际公约施行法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六案，本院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拟具《都市更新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水银案，程序委员会拟请请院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七案，本院委员黄昭顺等十七人拟具《国军老旧眷村改建条例》第二十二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八案，本院委员黄秀芳等十六人拟具《公共电视法》第三条、第十条及第二十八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二十九案，本院委员李俊义等十七人拟具《公职人员财产申报法》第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九人拟具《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第一百十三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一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八人拟具《政治现金法》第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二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八人拟具《政治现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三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八人拟具《包养条例》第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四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九人拟具《法官法》第二条及第八十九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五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八人拟具《司法人员人事条例》第四条、第二十条之二及第二十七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六案，本院委员陈其迈等十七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二百二十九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七条，本院委员陈赖素梅等十八人拟具《银行法》第一百二十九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八案，本院委员陈赖素梅等十八人拟具《文化创意产业发展法》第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三十九案，本院委员陈赖素梅等十八人拟具《公害纠纷处理法》第四十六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四十案，本院委员陈赖素梅等十八人拟具《公共场所母乳哺育条例》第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四十一案，本院委员周春明的二十一人拟具《刑事妥诉审判法》第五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四十二案，本院委员周春明等二十一人拟具《刑事诉讼法》增订第九十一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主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四十三案，本院委员何新纯等十九人拟具《协议制剂条例》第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拟请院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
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44案，本院委员和新存等17人凝聚物理治疗师法第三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往会议进行，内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45案，本院委员和新存等18人凝聚癌症防治法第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往会议进行，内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46案，本院委员和新存等18人凝聚职能治疗师法第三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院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47案，本院委员和新存等18人凝聚医师法第七条至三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见，拟请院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48案，本院委员和新存等18人凝聚要害救济法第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往会议进行，拟请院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49案，本院委员和新存等18人凝聚社会工作师法第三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往会议进行，拟请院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0案，本院委员陈欧博人18人凝聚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85条之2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1案，本院委员陈欧博的20人凝聚空气污染防治法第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2案，本院委员王荣章等18人凝聚传播法第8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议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3案，本院委员王荣章等18人凝聚事业用爆炸物管理条例第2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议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4案，本院委员王荣章等18人凝聚技师法第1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5案，本院委员王荣章等18人凝聚专利师法第4条及第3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6案，本院委员王荣章等18人凝聚验光人员法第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7案，本院委员吴其明等17人凝聚地方民意代表费用之际及村里长事务补助费补助条例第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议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8案，本院委员吴其明等18人凝聚消防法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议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59案，本院委员吴其明等16人凝聚住宅法第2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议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0案，本院委员邱世伟等19人凝聚兽医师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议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1案，本院委员邱世伟等16人凝聚烟害防治法第2条第3条及第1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0案，本院委员邱世伟等19人凝聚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0条及第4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3案，本院委员邱世伟等19人凝聚空气污染防治法第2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64案，本院委员李俊毅等17人凝聚住宅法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65案，本院委员王玉明等21人凝聚跟踪骚扰防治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内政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66案，本院委员李立成等20人凝聚学生辅导法第3条及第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7案，本院委员陈昌明等16人凝聚烟酒管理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8案，本院委员陈昌明等16人凝聚台湾地区与道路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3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69案，本院委员张立山等20人凝聚动物保护法第33条之2条文修正草
审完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审案，本院委员张立善等十七人拟具《劳工保险条例》第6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审案，本院委员蒋万安等十七人拟具《刑事诉讼法》第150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审案，本院委员蒋万安等十七人拟具《国籍法》第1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三案，本院委员蒋万安等十七人拟具《教师法》第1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四案，本院委员蒋万安等十六人拟具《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五案，本院委员蒋万安等十六人拟具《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第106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六案，本院委员吴志扬等十七人拟具《刑事诉讼法》第175条之一、第192条及第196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七案，本院委员马文君等十八人拟具《医师法》第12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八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国营事业管理法》增列第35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七十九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劳动诉讼程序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八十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劳动基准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由内政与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八十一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劳动警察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内政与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八十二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难民法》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内政与外交、内政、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本案有时代力量党团提议进入二读，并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请问院会有异？无异，做以下决定：进入二读，并以相关提案并案协商。下一案。第八十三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空气污染防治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内政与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八十四案，本院委员张宏禄等十七人拟具《原住民族教育法》第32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会经内政与外交、教育及文化、内政两委员会审查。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八十五案，本院委员苏巧慧等23人拟具《行政院组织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与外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八十六案，本院委员苏巧慧等23人拟具《中央行政机关组织基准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与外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第八十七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医疗器材管理法》草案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八十八案，行政院函请审议《烟害防治法》修正草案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八十九案，行政院函请审议《毒品危害防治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九十案，行政院函请审议《空气污染防治法》修正草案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九十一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公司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九十二案，内政部函送内政部受理查询国家公园计划范围案件收费标准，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第九十三案，内政部函送公共场所亲子厕所盥洗室设置办法，程序委员会经内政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问内有异无异通过。
第94案内政部函文修正建筑技术规则建筑设计施工编部分条文，程序委会建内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95案内政部国防部函送征兵规则第17条条文及条文对照保刊物表，程序委会建内请会交内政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96案原住民族委员会函文修正原住民族语言能力认证办法第一条及第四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97案行政院函文修正管制药品分级及品项部分分级及品项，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98案行政院函文修正行政院国家科学技术发展基金硕士保管及运用办法第一条、第四条及第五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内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99案行政院函文中华民国106年12月13日修正公布之香港澳门关系条例第29条之一条文定自106年12月21日施行，程序委员会内请会交内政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0案考试院行政院函文修正公务人员因公设府涉讼辅助办法，程序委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1案司法院函文修正法官评鉴委员会组织规准第6条及第14条条文，程序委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2案经济部内政部函文修正工业及矿业团体分业标准，增订保健营养食品工业团体业别及业务范围，程序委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内政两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3案经济部内政部函文修正商业团体分业标准，增订航空货物及三站经营商业团体业别及业务范围，程序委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内政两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4案经济部函送活动断层地址敏感区 F00176 甲断层，程序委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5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排放管道中恶乙醇胺检测方法去离子水吸收离子层析法 NIEA755.70B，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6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排放管道中乙二醇检测方法去离子水吸收气象层析火焰离子侦测法 NIEA756.70B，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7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水中甲基汞检测方法蒸馏液相乙基化吹气捕捉冷蒸汽原子荧光光谱法 NIEAW540.51B， 程序委员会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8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为废止水中甲基汞检测方法蒸馏液相乙基化吹气捕捉冷蒸汽原子荧光光谱法 NIEAW540.50B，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09案卫生福利部函文修正食品添加物规格检验方法附录 B 是药事宜等部分规定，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0案卫生福利部函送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15条第一项、第四项及第16条情节重大认定原则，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1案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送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所属中央存款保险股份有限公司人员考核办法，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2案教育部函文修正教育部补助直辖市县市政府办理身心障碍教育人士及业务经费办法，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3案教育部函为高级中等以下学校及幼儿园教师资格检定考试收费标准名称修正为高级中等以下学校及幼儿园教师资格考试收费标准并修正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4案交通部函文修正风景特定区管理规则第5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5案交通部函文修正大众运输工具无障碍设施设置办法第1条及第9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委员会。
请问委员无异，无异通过。第116案，交通部函为修正外国雇用人雇用中华民国船员许可办法，程序委员会拟请外交交通委员会。请问委员无异，无异通过。第117案，新交易函为该院农业委员会为办理本106年度公粮稻谷收购业务，经费不敷27亿3800万元，动之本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第二月备经拨充农业发展基金办理，自解送第二月预备金动之数额机关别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财政经济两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8案，行政院函为教育部体育署为颁发2017年第十届佛罗兹瓦夫世界运动会等绩优运动选手及有功教练奖励金不敷，动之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第二预备金1亿3761万1000元之应，资减送第二预备金动之数额机关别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财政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19案，国防部函为教育训练业务与后勤及通资业务科目申请动是106年度第一预备金2亿830万3000元，业经行政院主计总处同意备查案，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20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解送该部主管第5-384案，教育部优化技职校院实作环境计划执行内容与经费配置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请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奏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议通过。第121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前送该部主管第5-388案，教育部优化技职校院实作环境计划执行内容与经费配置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现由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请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奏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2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前送数位建设建设下世代科研与智慧学习环境计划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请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奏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3案，卫生福利部函为卫生福利统计资料使用收费标准名称修正为卫生福利统计资料整合应用服务收费标准，并修正条文。议事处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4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塑胶类食品器具容器包装之耐热温度标示符合性试验方法 MOHWU0023.02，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5案，卫生福利部函送饮料中咖啡因之检验方法MOHWA0028.00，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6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食品中甲醛之检验方法二 MOHWA0004.03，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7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全民健康保险系医疗资源不足地区改善方案巡回地点列属药事法第106条所称无药事人员职业之偏远地区列表附表5附表6及附表9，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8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私立儿童及少年福利机构设立许可及管理办法部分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29案，卫生福利部函为修正全民健康保险自垫医疗费用核对办法第6条、第7条、第9条及第5条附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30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化妆品及个人清洁用品中含塑胶微粒材质之定性检测方法 NIEAM 907.00B， 程序委员会建议请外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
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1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为修正因回收废弃物稽核认证作业办法部分条文，产权委员会建议请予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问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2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失业废弃物清理计划书审查管理办法，产权委员会建议请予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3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为修正国家环境教育奖奖励办法第4条、第6条及第13条条文，财讯委员会建议请委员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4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为修正水污染防治费收费办法部分条文，财讯委员会建议请委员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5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送事业委托清理之相当作业义务认定准则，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6案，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函为本院第9届第4会期第7次会议修正环境教育法部分条文时，通过3项附带决议简送说明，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7案，劳动部函为修正就业保险事业者创业协助办法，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8案，劳动部函为修正危险性工作场所审查及检查办法第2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报事项第138案。现有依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内政两委员会审查。二、时代力量党团、亲民党党团提议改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本案作如下决定：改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内政两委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39案，行政院函为修正产业尿液实施办法部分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0案，行政院函为修正工友退职补偿金发给办法第4条、第6条及第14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1案，房屋函为修正房屋工业信托许可及监督办法第8条及第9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0案，行政院函为修正法官遴选办法第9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43案，考试院函为修正专门职业及技术人员普通考试导游人员考试规则部分条文及专门职业及技术人员普通考试领队人员考试规则部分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44案，考试院函为修正公务人员特种考试公务人员考试规则第3条附表二、公务人员特种考试身心障碍人员考试规则第4条附表五、特种考试退出役军人转任公务人员考试规则第4条附表二、特种考试交通事业人员考试规则第5条附表三及公务人员特种考试法务部调查局调查人员考试规则第5条附表二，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5案，考选部函为修正考选部国家考场大楼地下停车场收费标准第2条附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6案，经济部函为修正商品检验规费收费办法第16条、第24条及第21条附表三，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7案，经济部函为修正限制输入货凭调，删除 CCC2903.39.90.21 之五、锈甲烷、锈化甲烷等13项货品输入规定代号121及550及修正限制输出货凭调，删除 CCC2903.14.00.00 之八、四氯化碳等17项货品输出规定代号121532533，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8案，经济部函为修正加计站设置管理规则第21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49案，经济部函送以通讯交易方式订立契约，应提供消费者之资讯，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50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为修正
除在修造船厂内第一类渔港区域内禁止船体切割或船体模制行为，呈讯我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1案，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函送公告，高雄市前镇渔港、屏东县东港盐埔渔港内渔港区域内船体切割及研磨行为，应向本会委办之渔港所在地直辖市、县市主管机关申请核准。呈讯我会建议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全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2案，内政部函为修正直辖市、县市消防车辆装备及其人力配置标准第三条附表二，呈讯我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叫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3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为修正号码可惜服务移转作业费用上限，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委员会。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审查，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4案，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函为修正计程车专用无线电台设置使用管理办法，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委员会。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审查，交交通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5案，交通部函为修正交通部法规委员会组织规程第三条、第四条及第九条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司法及法制交通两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6案，交通部函为修正船员体格健康检查及医疗机构指定办法第四条及第二条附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7案，交通部函为修正船员服务规则部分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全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8案，交通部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函文修正邮政简易人寿保险投保规则部分条文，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交通财政两委员会。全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59案，国立故宫博物院函文修正国立故宫博物院参观收费标准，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全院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0案，教育部函送私立高级中等以上学校及幼儿园个人资料档案安全维护计划实施办法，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叫审查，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1案，财政部函为修正促进民间参与公共建设法之重大公共建设范围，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2案，财政部函送台湾日本关系协会与公益财团法人日本台湾交流协会官务合作及互助协定英文本一本及中译本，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外交及国防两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3案，财政部函送106年度中央政府债务控管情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4案，行政院函为该案海岸巡防署海洋巡防总局舰艇油料经费不敷，动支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第二月备金67,950,000元之应，资减送第二月备金动支数额计换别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内政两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5案，行政院函送该院106年第三季政策宣导广告执行情形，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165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6案，科教委员会函送106年度第三季补助情形上网公告资料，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国民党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内政委员会审查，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7案，财政部函送该部及所属机关106年第三季与平面媒体、网络媒体、广播媒体及电视媒体办理政策宣导相关广告明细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财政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8案，文化部函送106年一至十月该部接受外界捐赠款明细表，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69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减送产学落差不符技术产业需求等问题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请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会有异，无异通过。第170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减送技职教育再造计划公务预算之执行率以及优化技职校院实作环境计划编列特别预算之必要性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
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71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公共图书馆作为社区公共咨询站预算编列情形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及内勤委员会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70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强化12年国民教育科技领域师资供需调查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及内勤委员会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第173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建构公教体系绿能云端资料中心调查会诊县市及高中职机房资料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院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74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学院运动整体发展计划年度预算执行成效不佳之原因及改列特别预算之必要性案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第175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营造休闲运动环境向下，营造友善自行车道计划及自行车道整体路网串联建设计划之差异性及执行情形检讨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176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营造休闲运动环境计划规划执行及管控机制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第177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新增通过决议第5-337项前瞻基础建设校园社区化改造计划和营造友善育儿空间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第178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该部主管第5-376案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第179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该部主管第5-725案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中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八院会第180案至第325案，其依序宣读，宣读后除第204、215、221、224、253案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外，其余议案均依程序委员会意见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宣读后通过，请宣读。
第180案，教育部函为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减送美感教育第一期计划103至107年具体实施情况及未来规划书面报告。第181案，减送大学校院学生住宿问题及解决策略书面报告。第180案，减送气候变迁调适与防灾教育及永续校园计划办理情形与检讨书面报告。第183案，减送教育部具体规划青年学子赴南向国家交流之产业类别与人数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184案，减送发展偏乡学校教育相关措施书面报告。第185案，减送迈向顶尖大学计划、推动发展顶范科技大学计划及奖励大学教学卓越计划等考评结果书面报告。第186案，减送该部决议45书面报告。第187案，减送千里马运科选材计划书面报告。第188案，减送扩大招收境外学生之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189案，减送因应新南向政策推动熟悉之东南亚国家语言人才培育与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190案，减送大专校院编制外专案教师工作权益分析书面报告。第191案，减送因逐年增加原住民及公费生员额，以维护原乡学童受教权益报告。第192案，减送因研拟如何降低学生额外课业压力回应说明。第193案，减送加强成为幼儿园及短期补习班违规情形，以维护家长权益与幼教品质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194案，减送近年来新保基金贷款件数及余额逐年累增，显示贷款借期无力还款之情形颇为严重书面报告。第195案，减送积极提出促进弱势学生入学之行政措施书面报告。第196案，减送提升运动选手或团队宣传书面报告。第197案，减送高教创新转型方案及其策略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198案，减送推动及改进大学招生制度效益书面报告。第199案，减送重点领域科技教育计划执行重点与成果及跨部会资源联结运用书面报告。第200案，减送教育部高阶主管人员离职后至私立学校担任特定职务之规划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01案，减送教育部体育署兼任第九支队以上公务人力运用检讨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02案，减送教育资源分配失衡问题及提升弱势家庭子女受教权益之改善计划报告。第203案，减送教育部面对社会变迁因应我国人口结构变化进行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04案，减送学习型兼任助理纳保需求书面报告。第205案，减送检讨修正学杂费调涨之弱势助学相关问题以强化学杂费调涨之正当性书面报告。第206案，减送有关学术伦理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07案，减送我国职业棒球场主要缺失及解决方案书面报告。第208案，减送我国棒球潜力场地现况调查成果及后续改善方案书面报告。第209案，现行升等与教学评鉴等项目设计是否公允，减送办理情形及检讨报告。第210案，减送有关配合少子女化趋势调向大专校院日间学制生师比书面报告。第211案，减送有关高职毕业生趋于升学主义导向与高职培养基层技术人员之目的不符事项改善对策书面报告。第212案，减送该部主管第一项决议44弹性薪资方案改善书面报告。第213案，减送该部主管第一项决议144弹性薪资方案改善书面报告。第214案，减送确保身心障碍学生担任学习型助理权益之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15案，减送保障学习兼任助理学习与劳动权益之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16案，减送国光体育奖助学金制度检讨与执行规划书面报告。第217案，减送各级学校导师进行辅导工作增能之可行性书面报告。第218案，减送国中小学生校园生活问卷体罚调查题目设计及调查方式之检讨改善书面报告。第219案，减送幼童饮食营养教育书面报告。第220案，减送该部主管第一项决议135弹性薪资方案改善书面报告。第221案，减送大专校院兼任教师权益维护相关措施书面报告。第222案，减送学生透过贷款方式缴交学杂费负担相关助学金意见合理改善措施书面报告。第223案，减送农业产业优先研拟国中到高职3+3技术学习发展方案办理情形。第224案，减送新增通过决议333弹性薪资方案
方案改善书面报告第225案，减送检讨奖励补助办法之各项作业异议说明第226案，减送补助产学携手合作奖助学金及拨补青年教育与就业储蓄账户相关政策书面报告第227案，减送金春校园国际化与评鉴制度调整改革办理情绪检讨报告第228案，减送替代役体育役复兴管理之策进书面报告第229案，减送协助屏东县立棒球场规划作为国内外球团移训基地书面报告第230案，减送金砖校园国际化与新南向技职人才培育计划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31案，减送我国与南向16国订定教育协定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30案，减送退役体育选手之辅导转职与生涯规划书面报告第233案，减送强化运动赛事转播具体措施书面报告第234案，减送推动区域产学研系统联盟合作之计划具体合作内容及项目书面报告第235案，减送教师多元生等制度办理情形检讨报告第236案，减送教师多元生等制度及学术伦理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37案，减送体育赞运动赞助资料库媒合平台策进措施书面报告第238案，减送高等教育行政及督导零六分支计划推动新南向政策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39案，减送国内体育界相关专业案件频传体育署业务督导与检讨书面报告第230案，减送正式国内体育场馆安全问题书面报告第241案，减送检讨行政院体育运动发展委员会决策方式及作业流程书面报告第240案，减送协助职棒二军制度改善建议计划书面报告第243案，减送实验教育经费编练情形报告第244案，减送精英身心障碍选手及其有功教练奖励办法检讨书面报告第245案，减送106与105年度办理短期补习班管理辅导等业务之一同及增列预算所能达成之预期成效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46案，减送积极推动产业迅速替代役计划办理成果第247案，减送强碰计划103至105年执行绩效书面报告第248案，减送重设体育选手生活照顾基金可行性分析书面报告第249案，减送大专校院转型及退场基金及部分学校转型社区大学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50案，减送体育政策推动计划书面报告第251案，减送教育部提供新住民人口乐龄学习活动及宣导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52案，减送体育署应要求单项运动协会确实清点建立器材清测定期派员查核或列入评鉴项目建立相关办法供单项协会遵循书面报告第253案，减送大专校院合并及转型退场机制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54案，减送会同法务部盘点少年福利院改制少年矫正学校所需相关资源及困境书面报告第255案，减送教育部各项乐龄学习目前推动措施及成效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56案，减送教育部充实各直辖市县市家庭教育人力与专业能力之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57案，减送教育部对于乐龄学习中心设立情形替代方案规划及志工增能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58案，减送教育部提升各直辖市县市家庭教育中心专业人力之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59案，减送配合卫生福利部推动儿童与少年未来教育及发展政务方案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60案，减送配合推动儿童与少年未来教育及发展政务方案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61案，减送文化体验教育与全台湾各教育阶段实施可行性评估书面报告第262案，减送公私立大专校院学生权力调查书面报告第263案，减送教育部强化跨部会合作推动教育家庭教育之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64案，减送提升高职毕业生就业率之技术及职业教育政策书面报告第265案，减送教育部充实家庭教育网及强化家庭教育多元学习管道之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66案，减送为其推展机关团体及企业机构聘请体育专业人员计划确实执行要求体育署定期报告执行情形书面报告第267案，减送国立大学校院接受日本撤退台湾所遗留不动产调查清测第268案，减送高级中等学校无障碍设施设置改善计划办理情形与检讨报告第269案，文化部函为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减送决议事项第92案有关创作人才培育政策书面报告第270案，减送全国阅读日之办理方式宣传活动与预期成果书面报告第271案，减送出版产业扶持政策后续执行全校与检讨书面报告第271案，
是二案，简送台湾文化生活品牌国际化计划电子商务平台虚拟商店项目书面报告第273案，简送该部决议27书面报告第274案，简送该部决议34书面报告第175案，简送该部决议36对于活化县市文化中心剧场营运计划相关问题书面报告第276案，简送文化部五大文化创意产业园区督导管理及未来发展规划书面报告第277案，简送强化出版产业链之整合与辅导业者转型计划书面报告第278案，简送出版产业振兴方案计划内容经费总额执行期间及各年度分配额依各年度分配额预算编列及评估调高年度目标指书面报告第279案，简送办理剧场艺术界指标性奖项书面报告第280案，简送该部主管第105案书面报告第281案，简送决议107国立台湾文学馆台湾文学外溢及新南向政策书面报告第280案，简送第22款第1项决议75国家形象推广计划书面报告第283案，简送第22款第1项新增通过决议361新竹县设立国际性博物馆可能性之研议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284案，简送该部决议48书面报告第285案，简送影视及流行音乐发展司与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组织合并制度与法规修正书面报告第286案，简送新增通过决议286书面报告第287案，简送该部决议97书面报告第288案，简送第25款第1项决议76都市老地名复析等议题书面报告第289案，简送该部决议87书面报告第290案，简送第25款第1项决议28检讨奖补助资源分配之妥适性及运用效益书面报告第291案，简送该部决议37书面报告第290案，简送该部决议72书面报告第293案，简送该部决议101书面报告第294案，简送该部决议38书面报告第295案，简送该部决议71女性艺术工作者业界工作书面报告第296案，简送该部主管第3项决议8书面报告第297案，简送该部决议73国立台湾交响乐团协助国家表演艺术中心推广业务及相关地方行销书面报告第298案，简送该部决议62艺术中界经理人现况与需求人才之培育资讯会诊书面报告第299案，简送该部决议88图书消费券及艺文消费券研议进度书面报告第300案，简送该部决议113书面报告第301案，简送该部决议74书面报告第302案，简送国家人权博物馆筹备处负面文化遗产书面报告第303案，简送该部决议21书面报告第304案，简送该部决议29书面报告第305案，简送新增通过决议293书面报告第306案，简送文化资产局决议5书面报告第307案，简送文化资产局决议4书面报告第308案，简送该部主管决议80书面报告第309案，简送第22款第1项决议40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310案，简送新增通过决议292书面报告第311案，简送该部主管决议42书面报告第312案，简送第22款第1项决议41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313案，简送全面检视信用表演场馆数量及位置，逐步达成共融式观赏行为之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第314案，科技拨款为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简送科技预算聚焦至优势领域作画及跨部署执行科技计划情形书面报告第315案，简送加强本部网站版型设计、脸书营运及丰富科普影片书面报告第316案，简送新竹科学工业园区管理局设置政府服务单一窗口书面报告第317案，简送新竹科学工业园区综合规划大众运输书面报告第318案，简送产业创新旗舰计划106年度第2季执行情形书面报告第319案，简送产业创新旗舰计划106年度第3季执行情形书面报告第320案，国立故宫博物院函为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要求针对院内处室执掌进行全盘检讨，简送书面报告第321案，北部院区服务暨典藏空间整扩建计划是否已经与周遭居民进行充分沟通，简送书面报告第322案，北部院区整扩建计划其部分计划内容区域与大故宫计划重叠，简送书面报告第323案，要求就北院展览空间动向、行政与库藏空间配置予以检讨，简送书面报告第324案，要求针对故宫北部院区服务暨典藏空间整扩建计划深作地质生态及交通影响
等评估简送书面报告第325案，北部院区整扩建计划仍需就环境、公安、交通等层面进行影响评估简送书面报告。以上个案宣读完毕。宣读第326案。第326案，经济部函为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要求主管机关清查所辖机关职服委员会接收日产情形一案，程序委员会立即会交教育及文化经济两委员会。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教育及文化经济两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327案，文化部函送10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干部主管预算冻结第二案，附带决议事项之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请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328案，经济部函送105年度能源研究发展基金计划及运用成效专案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经济委员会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请院内有异，无异通过。第329案，中央研究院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冻结第一款第二项预算部分，简送相关计划办理情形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财政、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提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财政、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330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优化技职校院实作环境计划与第三期技职教育再造计划多有延续及重复之处，请教育部针对计划周延研议专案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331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请教育部重新审慎检视优化技职校院实作环境计划内容，提出检讨报告与具有前瞻性和效益性之可行方案专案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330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优化技职校院实作环境计划与第三期技职教育再造计划应并项控管，密立技职教育再造整体效益之评估专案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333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教育部教改检讨总报告以及具有前瞻性和效益性之可行方案专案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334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强化各级学校职涯中心功能，落实辅导在校学生国中、高中、大专职涯探索专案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议，无异通过。第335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强化师资及课程教材相关配套措施，提升学生科技素养及参与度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一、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委员有异，无异通过。第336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简送强化师资及课程教材相关配套措施，以提高教师运用资讯科技设备能力书面报告，程序委员会经另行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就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
请问有意无意通过。第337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强化中小学科技领域师资及课程教材相关配套措施书面报告，程序往会议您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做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意通过。第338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城乡建设营造休闲运动环境计划规划及执行情形专案报告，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做如下决定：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有异无意通过。第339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新增通过决议第50-38项前瞻基础建设校园社区化改造计划和营造友善育儿空间专案报告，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做如下决定：退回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有异无意通过。第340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新增通过决议第5-75项前瞻基础建设校园社区化改造计划和营造友善育儿空间专案报告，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做如下决定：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意通过。第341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新增通过决议第50-352项前瞻基础建设校园社区化改造计划和营造友善育儿空间专案报告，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做如下决定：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意通过。第342案，教育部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该部主管第5-750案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城乡建设营造休闲运动环境计划规划及执行情形专案报告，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本案依国民党党团有异议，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叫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本案做如下决定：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无意通过。第343案，行政院函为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一期特别预算案决议，请送行政院青年咨询委员会改制或升格为行政院青年政策委员会之可行性分析专案报告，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处理。国民党党团有异议，决定退为程序委员会重新提出。请问委员有异议无意通过。第344案，监察院函送中华民国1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监察院单位预算刊物表，程序往会议建议请会交财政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并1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改交审查，交财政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审查，并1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审查。请问有异无意通过。第345案，本院内政委员会函为建请将委员陈曼丽等18人凝聚社会团体法草案案自该委员会抽出经复恶读与并案审查完竣之行政院函请审议，委员赖瑞龙等16人及委员洪宗义等25人凝聚社会团体法草案案并案协商，程序委员会建拟请会将委员陈曼丽等18人凝聚社会团体法草案案自内政委员会抽出经复恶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请问委员有异无意通过。第346案，本院内政委员会函为建请将委员赖瑞龙等16人及委员赵振宇等17人拟具《客家基本法》修正草案等2案，自该委员会抽出进覆恶读与并案审查完竣之行政院函请审议，及委员林维洲等18人拟具《客家基本法》修正草案并案协商，程序委员会拟请会将委员赖瑞龙等16人及委员赵振宇等17人拟具《客家基本法》修正草案等2案，自内政委员会抽出进覆恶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请问委员有异无意通过。报案会第347案以下，请一并宣读。宣读后，除第347案及第350案同意展延审查期限外，其余各案均准予备查，请宣读。
第347案追第350案为本院司法及法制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函为院会交过审查相关行政命令，已于立法院职权行使法61条锁定审查期限，请立报院会存查。第351案至第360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廖委员国栋、赖委员世宝、王委员玉明、曾委员明宗、林委员立传、蒋委员南新、罗委员明才、古拉斯尤大卡委员等锁定临时停案至延处情形。第361案为本院国民党党团函为推荐庄一起先生担任国家金融安定基金管理委员会委员，质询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行政院函送本院徐委员淑华等所提质询之书面答复共28件，以本院委员质询部分，本院陈委员超明等向行政院提出质询共14件，宣读完毕。办案会在进行讨论事项之前，先处理各党团变更议程之提议，并截止收案。我们依提案先后顺序处理：一、亲民党党团提案；二、民进党党团及国民党党团共同提案；三、时代力量党团提案；四、国民党党团提案进行处理。现在先处理亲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共两案。先进行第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亲民党党团拟据《中华民国刑法》第190条之一、第190条之二及第190条之三条文修正草案，敬请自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抽出经复二读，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反对。那我们就进行处理，请分发表决卡，并按铃七分钟。
好，现在针对亲民党党团提议变更成第一案，我们进行处理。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5人，赞成29人，反对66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亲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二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亲民党党团拟具废止调度司法警察条例，敬请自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抽出进一步阅读，是否有当敬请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承恩委员依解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亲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
哦，陈委员超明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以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表决结果：出席97人，赞成31人，反对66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民进党党团、国民党党团共同提议变更议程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民进党党团及国民党党团共同提案，针对第9届第四会及第15次会议讨论事项，拟请变更议程如下表30案，是否有当请公决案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于民进党党团、国民党党团共同提议变更议程一案，有意无意做以下宣告：民进党党团、国民党党团共同提案照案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时代力量变更议程共5案，先进行第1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9届第四会及第15次院会建请变更议程，增列为讨论事项。第一案内容如下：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有鉴于第9届第四会期之法定会期将届至，唯一预算法之规定，应于本会期议决之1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仍未全偿完竣，令深刻影响国民生命、身体健康、财产及居住安全之矿业法及空气污染防治法，以及保障人民集会游行自由之集会游行法等重大优先法案，公民团体已多次呼吁尽速处理，亦待于委员会及党团协商充分讨论后，于院会完成2、3读。原此依立法院之权行使法第5条之规定，提案建请院会延长会期至2018年1月31日止，并应于处理预算案及法律案时，确实落实委员会中心主义，以完备审查程序，不以表决方式强行通过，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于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处理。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陈委员雪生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表决结果：出席98人，赞成4人，反对89人，弃权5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2案。报告院会，时代力量党团变更议程提议第2案所列之议案，因刚才院会已经通过民进党党团及国民党党团共同之提议，这一些议案均已列入本次会议讨论事项，而且顺序已定，因此时代力量党团提议第2案就不再处理，就是刚才讲的金融沙盒已经列到第1案了，所以就没有办法，已经列到第1案了，所以就不必再处理。那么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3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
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五次约会建请变更议程，增列为讨论事项第十一案至第十四案，内容如下：第十一案，时代力量党团拟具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委员由美等四十八人及委员徐仁等十七人分别拟具民法亲属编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第十二案，委员徐仁等十七人拟具民法第1138条及第1223条条文修正草案案；第十三案，委员曾于等十八人拟具民法亲属编增订部分条文草案案；第十四案，时代力量党团拟具加设事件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宣读完毕。请问院会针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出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黄委员招顺声明，对刚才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表决结果：出席九十一人，赞成八人，反对七十五人，弃权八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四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五次院会建请变更议程，增列为讨论事项第十五案，内容如下：行政院函请审议集会游行法修正草案，委员郑丽君等三十五人拟具集会游行法修正草案，委员陈亭飞等二十三人，委员苏志芬等十八人分别拟具集会游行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委员林淑芬等二十人，委员陈明文等二十一人分别拟废止集会游行法案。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一百零一人，赞成三十五人，反对六十六人，弃权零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处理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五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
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五次院会建请变更议程，将下表所列之矿业法相关修正草案自基请委员会抽出进一步阅读，并交付党团协商。本院委员林淑芬的二十四人拟具矿业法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萧美琴的二十三人拟具矿业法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孔文吉等十九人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周顺敏的二十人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时代力量党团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国拉斯尤达卡等十七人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郑天才等十七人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亲民党党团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苏贞清等二十五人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陈廷飞等十七人拟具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本院委员陈英等二十三人拟具矿业法增订第六条之一及第七十二条之一条文草案案，行政院函请审议矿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九十人，赞成五人，反对七十二人，弃权十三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共四案，请先进行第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十五次会议建议，将国民党党团鉴于本第四会期诸多重大法案尚待审议通过，建请延长会期至107年1月12日星期五止，比例重大法案尽速完成立法程序，请公决案列为讨论事项第一案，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2人，赞成36人，反对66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继续处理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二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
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十五次会议建议，将国民党党团有鉴于劳基法一例一修与900万劳工权益息息相关，行政院却于一年内两度修法，明显可见该政策之不周延。此次再度修法，劳团强烈反对再修二的声音铺天盖地。12月23日周六万人大游行即为民证。然106年12月4日，以民进党张伟、林静怡排审该法师，居然再次重蹈去年陈延赵伟修法时一分赢模式。此次审查不仅院会复委过程程序过程剥夺委员复议权，明显违反复议期之规定，有严重瑕疵外，相关条文居然也未经委员会逐条充分讨论，最后在一片漆黑中，此案遭强行送出委员会。此次审议过程，民进党团完全违背苏院长所揭诸公开透明、委员会中心主义原则，且不幸沦为黑箱暴力的罪瞎负面教材。原邀请委员会做成决议，将此次审查依行政院函请审议劳动基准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而国民党党团拟具《劳动基准法》第32条之一、第34条及第38条条文修正草案，三为李维洲等16人拟具《劳动基准法》第三十八条条文修正草案，四委员陈宜明等17人拟具《劳动基准法》第24条及第38条条文修正草案，五委员黄昭顺等16人拟具《劳动基准法》第24条及第38条条文修正草案，六委员李彦秀等17人拟具《劳动基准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等案，依之前处理一分赢模式，重复委员会审查，以洗刷国会黑箱作业之罪名，请公决案列为讨论事项第一案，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1分钟。表决结果：出席101人，赞成35人，反对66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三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十五次会议建议，将国民党党团有鉴于行政院11月9日通过劳基法一例一修修法草案，此修法虽强调四不变及四弹性的原则，但事实上却造成加班工时已增加，而七休一已松绑，让劳工最长可以连续工作12天，劳动条件各行恶化，完全违背照顾劳工身心健康的初心，落实当初中休二日立法精神，降低工时，解决劳工过劳的现况。行政院忽略劳资关系中权力不平等的本质，想用劳资协商松绑七休一，却使劳工处在更密集的劳动强度中，伤害了劳工安全健康与平等的休息、休假、休闲人权。且一例一休才上路一年，就二度重修，证明当初蔡英文政府强度关山，标榜是最进步、最照顾劳工的修法，根本是瞒天谎言。如今行政院提出的修正版本，闭门造句，明显向资方倾斜，遭劳团批评，让劳基法都退30年，甚至遭台北市政府发函反对修法，因维持现状。目前8位学者更共同撰文表达反对，呼吁蔡英文政府悬崖勒马，停止倒退性的劳基法修正。原要求院会做成决议，邀请行政院长赖清德针对此次一例一修之修法，至立法院进行专案报告，请公决案列为讨论事项第一案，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
有异议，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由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7人，赞成31人，反对64人，弃权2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现在继续处理国民党党团提议变更议程第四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15次会议建议，将国民党党团对于行政院日前公布行政院列雷建专案调查报告后，事件真实情况却反而越受到外界质疑。一份长达100分钟的录音档上周流出，揭秘去年10月7日陈肇生庆父与政府官员乔新达港场地的过程。国防部为了凑出给庆父的24亿元，而挪用了国防部105年度的其他科目预算。上述事件均未出现在行政院所写调查报告中，显示行政院调查列雷建采购过程明显隐瞒真相，原要求院会做成决议，邀请行政院院长赖清德赴立法院就列雷建真相一案进行专案报告立委讨论事项，第一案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本案有异？有异，我们就进行表决。针对本案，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现在开始，时间一分钟。表决结果，出席99人，赞成33人，反对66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报院会现有本院各党团我们现在已经处理各党团所提讨论事项各议案，那么现在各党团拟请院会同意本次会议延长开会时间至讨论事项均处理完毕，并不处理临时提案，请问院会有异？好，有无异，我们就做一下宣告。本案照各党团共同提案通过，本次会议延长开会时间至讨论事项均处理完毕，并不处理临时提案。现在进行讨论事项第一案，金融科技发展与创新实验条例草案。本案经第四会及第14会议决议协商后再行处理。报院会，本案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
立法院朝野党团协商结论，时间106年12月28日星期四下午20，地点一场三楼会议室。法案名称：行政院函请审议《金融科技创新实验条例草案》及本院委员曾明宗等、时代力量党团委员陈赖素梅等、委员余婉如等、委员许玉仁等。分别拟具《金融科技创新实验条例草案》等六案，决定事项：一、各党团同意本案第六条、第十六条等条文保留运用会处理；二、第四条、第八条、第九条、第十条、第二十三条及第二十五条等，照协商内容通过如后附，其余均照审查会意见通过；三、委员曾明宗等人提案第二条条文，时代力量党团提案第十四条条文不予采纳；四、本案定于106年12月29日星期五下午进行二读，逐条讨论时非保留条文宣读后均予以通过，不再发言；保留条文均暂保留，各保留条文进行处理前，由各党团推派代表，依亲民党党团、时代力量党团各一人，国民党党团、民进党党团各二人之顺序发言，每人发言时间为三分钟，发言完毕即进行各保留条文之处理。五、新增附带决议如后附，主持人苏家全、蔡其昌，协商代表柯建明、刘兆豪、何新纯、郭正亮、余婉如、林维洲、林德福、李彦秀、李鸿钧、黄国昌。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本案逐条讨论经依协商结论处理。跟院会报告，本案我们大概保留两条的条文，所以我们会宣读没有争议的条文，就是协商有共识的条文。那下午1点15分再处理保留的两个条文，1点15分再处理两个保留的条文。所以现在到1点15分那中间。我们宣读有共识，我们就休息到1点15分，让议事人员能够用餐啊。来，金融科技发展与创新实验条例草案，请宣读名称。金融科技发展与创新实验条例宣读完毕。名称照审查会名称通过，请宣读第一章及第一条。第一章总则第一条，为建立安全之金融科技创新实验（以下简称创新实验）环境，以科技发展创新金融商品或服务，促进普惠金融及金融科技发展，并落实对参与创新实验者（以下简称参与者）及金融消费者之保护特制定本条例。宣读完毕。第一章及第一条照审查会章名及条文通过，委员曾明宗等提案第二条不予采纳，请宣读第二条。第二条，本条例之主管机关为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为发展金融科技创新，协助创新实验之申请，并以专业方式审查及评估创新实验之可行性及成效，主管机关应由专责单位办理相关事宜。宣读完毕。第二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三条。第三条，本条例所称创新实验，指以科技创新或经营模式创新方式从事于需主管机关许可、核准或特属之金融业务实验。宣读完毕。第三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二章。第二章，创新实验之申请及审查。宣读完毕。第二章，照审查会章名通过，请宣读第四条。第四条，自然人独资或合伙事业法人以下简称申请人，得申请主管机关核准办理创新实验，其申请应检具下列文件：一、申请书；二、申请人资料；一、自然人提供本人或其代理人在中华民国境内住所或居所之证明文件；二、独资或合伙事业提供商业证明文件负责人名册及负责人或其代理人在中华民国境内住所或居所之证明文件；三、法人提供法人登记证明文件。法人章程或有限合伙契约、董理事或普通合伙人、监察人或独立董事或监事等负责人名册；三、创新实验计划以资金来源说明；二、拟办理创新实验之金融业务；三、创新性说明，包含科技创新或经营模式创新；四、创新实验之范围、期间及规模；五、执行创新实验之主要管理者资料；六、与参与者相互间契约之重要约定事项；七、对参与者之保护措施；八、创新实验期间可能之风险及风险管理机制；九、洗钱及资恐风险评估说明及依风险基础原则订定之降低风险措施；十、办理创新实验所采用之资讯系统安全控管作业说明及风险应用措施；十一、创新实验预期效益及达成效益之衡量基准；十二、自行终止创新实验经主管机关撤销或废止
核准或创新实验期间届满之退场机制；13、涉及金融科技专利者应减负相关资料；14、与其他自然人独资合伙实验或法人合作办理创新实验者，应减负合作协议及相互兼职权利义务说明；4、其他主管机关规定之文件。宣读完毕。第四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五条。第五条，前条第二款第一目之自然人与其代理人、第二目之负责人与其代理人、第三目之法人与其代表人及第三款第五目之主要管理者，不得有下列情形之一：一、公司法第30条各款情事；二、泛银行法、金融控股公司法、信托业法、票据金融管理法、金融资产证券化条例、不动产证券化条例、保险法、证券交易法、期货交易法、证券投资信托及顾问法、管理委会条例、信用合作社法、农业金融法、农会法、渔会法、洗钱防治法、电子票证发行管理条例或电子支付机构管理条例所定之罪，受刑之宣告确定尚未执行完毕或执行完毕，缓刑期满或赦免后尚未逾5年者；三、因违反银行法、金融控股公司法、信托业法、票据金融管理法、金融资产证券化条例、不动产证券化条例、保险法、证券交易法、期货交易法、证券投资信托及顾问法、信用合作社法、农业金融法、农会法、渔会法、电子票券发行管理条例或电子支付机构管理条例，经主管机关或相关机关命令撤换、解任或解除职务，尚未逾5年者，创新实验自主管机关核准日起至创新实验期间届满日止，前条第二款第一目之自然人、第二目之负责人、第三目之法人及其代表人有前项各款情形之一者，主管机关应废止创新实验之核准。创新实验自主管机关核准日起至创新实验期间届满日止，前条第二款第一目之代理人、第二目之代理人及第三款第五目之主要管理者有第一项各款情形之一者，主管机关得命申请人限期更换之，届期未更换者，主管机关应废止创新实验之核准。宣读完毕。第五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六条保留，请宣读第七条。第七条，为促进金融科技创新发展并维护公共利益，主管机关对于创新实验之申请，应根据创新实验之范围、期间及规模，审酌下列要件：一、属于需主管机关许可核准或特许之金融业务范畴；二、具有创新性；三、可有效提升金融服务之效率，降低经营及使用成本或提升金融消费者及企业之权益；四、已评估可能风险并定有相关因应措施；五、建制参与者之保护措施并预为准备适当补偿；六、其他需评估事项。宣读完毕。第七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八条。第八条，主管机关应于受理申请案件后60日内完成审查及做成核准或驳回创新实验之决定，并将审查决定以书面通知申请人。申请人经主管机关通知补送申请文件者，前项审查期间自备齐文件之次日起算。受理申请案件涉及其他机关购置长者，主管机关应会同该机构之意见。主管机关于第一项核准创新实验时，得采取下列措施：一、调整或变更实验计划之内容；二、限定参与者是资格条件；三、其他附加条件或负担；四、于实验期间内排除特定法规命令或行政规则之适用。宣读完毕。第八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九条。第九条，主管机关核准办理创新实验之期间以1年为限，申请人得于该创新实验期间届满1个月前，简具理由向主管机关申请核准延长，延长以1次为限，最长不得于6个月。但创新实验内容涉及应修正法律时，其延长不以1次为限，全部创新实验期间不得于3年。主管机关应于原核准办理创新实验之期间届满前，做成核准或驳回前项申请之决定，并将决定以书面通知申请人。宣读完毕。第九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条。第十条，经主管机关核准之创新实验计划不得变更，但其变更未涉及该实验金融业务之重要事项，且对参与者之权益无重大影响者，申请人得向主管机关申请核准后变更之。主管机关应于收受前项申请后1个月内做成转驳之决定，并以书面通知申请人。申请人依第一项规定申请时，应减负下列文件：一、变更内容及其理由之申请书；二、变更前后之创新实验计划及其对照表；三、对参与者之权益无重大影响之评估；四、其他主管机关规定之文件。宣读完毕。
第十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一条。第十一条，主管机关于核准创新实验申请案件后，应将申请人名称、创新实验内容、期间范围、排除适用之法规命令与行政规则及其他相关资讯揭露于机关网站。于核准申请人分别依第九条第一项及第十条申请创新实验之延长及计划变更者，一同宣读完毕。第十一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三章及第十二条。第三章创新实验之监督及管理。第十二条，申请人应自收受主管机关依第八条第一项所为核准决定之通知日起三个月内开始办理创新实验，未依前项规定之期限开始办理创新实验者，主管机关之核准失其效力。主管机关应以书面通知申请人该决定，并于机关网站揭露失效日期及原因等资讯。申请人应于创新实验开始办理之日起五个营业日内以书面通知主管机关创新实验开始日期。宣读完毕。第三章及第十二条照审查会章名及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三条。第十三条，申请人于创新实验期间，应配合创新实验业务性质，采行适当及充足之资讯安全措施，确保资讯搜集、处理、利用及传输之安全。宣读完毕。第十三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四条。第十四条，申请人应遵守本条例规定及主管机关核准创新实验时要求申请人办理这事项，并依主管机关指示说明创新实验情形，必要时主管机关得实地访查，申请人不得规避、妨碍或拒绝。申请人未遵守前项规定，主管机关得命其限期改善。宣读完毕。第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五条。第十五条，办理创新实验期间有下列情形之一者，主管机关得废止创新实验之核准：一、创新实验有重大不利金融市场或参与者权益之情事；二、创新实验逾越主管机关核准之范围或违反其附加之负担；三、未遵守前条第一项规定，经主管机关命其限期改善而未改善，主管机关依前项规定废止核准者，应将废止核准日期及原因揭露于机关网站。宣读完毕。第十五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郑明忠等提案第九条不予采纳，第十六条保留，时代力量党团提案第十四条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十七条。第十七条，创新实验具有创新性，有效提升金融服务之效率，降低经营及使用成本，或提升金融消费者及企业之权益者，主管机关应参酌创新实验之办理情形办理下列事项：一、检讨研究相关金融法规；二、提供创业或策略合作之协助；三、转介与相关机关购团体或辅导创业服务之基金，主管机关任需修正相关金融法律时，致使应于创新实验届满后三个月内完成相关金融法律之修正条文草案，并报请行政院审查。宣读完毕。第十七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行政院提案委员余婉如等、委员许玉仁等分别提案第十八条，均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十八条。第十八条，创新实验之申请程序审查基准不会是由实验规模参与者之保护措施监督管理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主管机关应制定并定期检讨金融科技发展之政策，积极提供金融科技业必要之协助辅导与咨询服务，并应定期邀集金融科技业代表与政府相关部会代表研议协调与金融科技发展相关之事项，关于金融科技发展之辅导及协助机制，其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主管机关每年应于年度终了后三个月内就该年度推动金融科技发展之业务内容、创新实验之成果与因此完成之法规修正调整，向立法院提出书面报告，并将内容揭露于主管机关网站。宣读完毕。第十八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十九条。第十九条，依本条例规定办理创新实验之申请审查及核准等事项得免征规费。宣读完毕。第十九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陈奈、素美等提案第十八条，委员许玉仁等提案第三十一条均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四章及第二十条。第四章参与创新实验者之保护第二十条，本条例及核准处分之处分锁定申请人对参与者之责任不得预先约定限制或免除，违反前项规定者，该一部分约定无效。宣读完毕。
第四章及第二十条照审查会章敏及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二十一条。第二十一条，申请人与参与者于创新实验期间订立提供金融商品或服务之契约，以本公平合理、平等互惠及诚信原则，前项契约条款显示公平者，该部分条款无效。契约条款如有异议时，因为有利于参与者之解释，申请人于创新实验期间提供金融商品或服务，应善尽。应尽善良管理人之注意义务，其提供之金融商品或服务具有信托、委托等性质者，并应依所适用之法规规定或契约约定负忠实义务。宣读完毕。第二十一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二十二条。第二十二条，创新实验期间，申请人开灯、播放广告及进行招揽活动时，不得有虚伪、诈欺、盈利或其他阻滞他人无心之情绪，并应确保其内容之真实，其对参与者所负担之义务，不得低于前述广告之内容及进行招揽活动时对参与者所提示之资料或说明。宣读完毕。第二十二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二十三条。第二十三条，申请人应对参与者提供妥善之保护措施及退出创新实验之机制，并于契约中明定其创新实验范围、权利义务及相关风险。申请人对于前项事项，应于订约前明确告知参与者，并取得其同意。其说明义务之履行，准用《金融消费者保护法》第十条规定。如有违反，参与者得准用《金融消费者保护法》第十一条规定，请求损害赔偿。申请人对于参与者资料之搜集、处理及利用，应符合个人资料保护法相关规定。宣读完毕。第二十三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二十四条。第二十四条，申请人与参与者因金融商品或服务所生之民事争议，参与者得准用《金融消费者保护法》第十三条第二项规定，向申请人提出申诉，即向财团法人金融消费评议中心（以下简称评议中心）申请评议，其申诉、申请评议及争议之处理，并准用该法第十三条之一、第十五条、第五项、第十七条、第三项、第十八条第一项、第十九条至第二十八条、第二十九条第一项、第二项、第三十条及第三十二条之一。规定评议中心处理前项业务，得向申请人申取争议处理服务费，其收费基准及其相关事项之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依第一项规定准用《金融消费者保护法》第二十九条第二项规定者，其一定额度由评议中心拟定，报请主管机关核定后公告之。宣读完毕。第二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五章。第五章，法令之排除适用及法律责任之豁免。宣读完毕。第五章照审查会章敏通过，请宣读第二十五条。第二十五条，创新实验范围涉及主管机关或其他机关构订定之法规、命令或行政规则者，主管机关基于创新实验进行之必要，得于会商其他机关构同意后，核准创新实验于实验期间排除该等法规、命令或行政规则全部或一部之适用，并免除申请人相关行政责任。但洗钱防治法、资恐防治法及相关法规、命令或行政规则不得排除。申请人于实验期间，关于洗钱及资恐防治应遵循之事项得由主管机关会同洗钱及防治及资恐防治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二十五条照协商条文通过，请宣读第二十六条。第二十六条，申请人于创新实验期间，依主管机关核准创新实验之范围办理创新实验者，其创新实验行为不适用下列处罚规定：一、银行法第一百二十五条；二、电子支付机构管理条例第四十四条或第四十六条；三、电子票证发行管理条例第三十条第一项、第三项、第四项或第二项有关违反同条例第四条第一项规定；四、信托业法第四十八条；五、票券金融管理法第六十一条有关违反同法第六条规定，六、证券交易法第一百七十五条第一项有关违反同法第十八条第一项、第四十四条第一项规定，或第一百七十七条第一项有关违反同法第四十五条第二项规定，七、期货交易法第一百十二条第五项第三款至第五款，八、证券投资信托及顾问法第一百零七条或第一百十条，九、保险法第一百六十七条或第一百六十七条之一。宣读完毕。第二十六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徐益仁等提案第六章、第二十八条、第二十九条、第三十条均不予采纳，请宣读第六章及第二十七条。
第六章附则第二十七条，本条例施行日期由行政院定之。宣读完毕。第六章及第二十七条照审查会章明及条文通过。报院会下午1:15继续开会处理本案保留条文，现在休息。